Stephy 人生首個公館 show 已開 show。鄧麗欣 Stephy 於白色情人節14日開了人生首個公館演唱會頭場，並邀請了林擔任頭場嘉賓，二人更合唱了《好心好報》，全場歡聲四起。Stephy 於 IG 分享感受：第一晚完成，多謝大家嘅熱，多謝所有嚟支持嘅朋友，明天繼續努力 Good night。Step by Stephy 明天繼第二場嘅觀眾請準備好你哋嘅尖叫聲，橫間到 highlighter。IG 透露，古老闆古天樂專程到後台探訪 Stephy， 寫道：雖然老闆今晚唔可以坐定定欣賞 Stephy 嘅演唱會，但佢都成嚟到公館同 Stephy 打氣。SD 被 SDPHY 鄧麗欣公館演唱會鄧麗欣 book 天樂 couldn't look Louis Media Sci Music Co-Stylemt 其後再發文 Stephy 公館演唱會第一場嘉賓林峰個組合係咪相當驚喜呢？佢哋仲合唱咗好心好前奏，一起加埋亞風出場，全場陷入瘋狂。Step by Stephy 鄧麗欣館演唱會2025第一場 Good Show 鄧麗欣 Sport 林峰 Lam Fung Official 好心好報 SD 被 SDPHY 鄧麗欣館演唱會2025環亞音樂 Media Sci Music Co-Stylemt頭場嘉賓林峰與 Stephy 合唱好心報，其後亦獨唱了 Jock， 炒熱現場氣氛。